黄毛鼠大楼屋顶约110坪，提供民间团体设置太阳光电板，在今年3月完成标租给绿主张绿电合作社，费时半年设置357片太阳能光电板，一年可以发电14.8万度，减少74.3公吨的二氧化碳排放。那我们在推节电，我们也希望能够创造绿能。那其实太阳能光电是一个非常有潜力的。以环保署为例，我们在我们的顶楼这边面积虽然不大，可是因为结合了公民电厂的这样的一个结合了公民电厂这样的一个媒合平台进来之后呢，我们发现了只要面积达到40坪以上，那日照时间有2个小时，那其实就可以来有这样一个条件来设置。那环保署这边，我们一年大概可以有14.8万度的一个发电量，也是我们环保署一年用电量的14%。那当然回馈的不多了哈，我们大概有75,000元的一个收益，但是呢，我们不需要出任何一毛钱。那环保署会把这样的一个复制成功的一个经验复制到我们低碳邻里家园。那目前取得同级跟银级标章的低碳邻里总共有1222个。那如果每一个社区都能够至少找一处这个适合的屋顶来做的话，那这样的成功案例又可以再复制到所有的社区，所以在政府推动这个绿能上面是一个非常具有潜力的。我们环保署愿意跟这个公民电厂一起合作，把这样的一个平台把它推广出去，让我们的社区可以来共同在地球保卫战上面扮演一份重要的一个力量。我记得2年前那时候，主妇联盟基金会刚在台北市有公有屋顶，创了第一个所谓公司协力合作的公民电厂，在关渡国中，我就带了那样的一个故事，还有之前我们在创绿电合作社，还有跟阳光伏特加绿电社企的经验，来到环保署，然后环保署非常的认真哈，我就说所有的主管都一起来聆听，然后呢，大家突然就有一个很好的想法，怎么样让这样的一个在台北市中心的屋顶，公有屋顶，可以结合大家的力量来一起发电哈。我记得我那时候有说，关渡国中那时候的电厂对我来说，好像我们一起在盖一座太阳神庙哈。然后我们共同参与，共同守护，而且同时敬天敬大自然，然后感谢阳光为我们创造这么好的能源，然后我们能够用谦卑的心情来善加利用，同时透过共同守护这样的一个公民电厂，社区有了凝结力，同时那样的利益还可以成为在地的学子进行能源教育或是做社区长照的一个经费。那这样的一个机制其实是大概主妇联盟10年来跟各位前辈一起把它找出来的一个好的模式。我们要创生，要共生，同时跟自然和好共好。那今天环保署用它无比的执行力哈，强大的一个意志力把它执行出来。那我觉得其他的部会应该没有屋顶是用公民电厂的这样的模式。那我也很期待不管地方政府或其他的各部会有公有屋顶，或是在社区我们有发展协会，或是有一些公庙，这些公共的共有的屋顶，大家一起来集思广益，用比较像社区营造伙伴的方式，共同来创造最大的一个公共利益。合作社是想要解决社员或社区里面的共同需求跟渴望。我们的渴望表达的意思是，当我们2015年11月的时候到日本去参访，我们有被东京的一个江户川区的一个民间组织感动了。他们的组织的名称叫竹温，就是从你脚站的地方开始关心地球暖化。那他们在谈的是海平面上升的时候，对于东京靠近这个东京湾这边的社区会有怎么样未来的紧急，跟大家还是所谓的温水煮青蛙的无感。那我觉得绿主张的这个合作社的成立是在于我们受到两个主妇联盟的祝福跟期许，一个是主妇联盟环境保护基金会，一个是主妇联盟消费合作社，我们全名是叫生活消费合作社。这个合作社目前社员有
8万人是消费型的合作社，可是我们绿电合作社成立今年刚刚十月满六年，我们社员才288人，但是有7个法人社员，法人社员都一定要是非营利组织。如果以公司的经营来讲，我们是很失败的哈。六档啊，恁才做720kW，人迄拢是 mega， 但 mega 到倒位去啊？所以合作社的精神是在于，一群人要走，可以走得比较远。那用人跟人跟社区的角度，所以我们其实是社群。所以目前我们是2016年成立的。那我们在日本参访回来的那一天，就是气候公约在巴黎签订的那个 Paris Agreement， 所以对我们来讲有很大的启发跟行动。那我们感谢环保署能够开始接受让公民组织来公跟私的协力，我们讲是公跟民，我们是民间团体，环保署代表的是中央政府的层级。那我们可以在今天的这个场地所指是55年的旧建筑物，以前是中油公司的大楼，可是它其实牵涉到党产，因为它土地跟建物啊，我们就不讲这些过程。但环保署很勇敢的在一个旧的废弃的建筑物里面，大家觉得没有价值的，花了很多的精神把它变成是一个办公处所。我们在台北是最老的一个社区里面，在万华中正区这个地方有一个老屋重新使用，而且在能源效率跟使用上有一个新的示范。我们希望在都市更新里面有一个民间跟公部门，我们讲 partnership， 就是 SDG 里面第17项。因为我们这个绿主张合作社本来在做的就是气候行动，我们自诩，但是我们的社员有2/3是女性，有80%是跟主妇联盟合作社的社员是重叠，所以我们的那个 knowledge 的那个浓度可能不够，但是我们想要谦卑的想要一起做事的心是存在的。发展光电是2050净零排碳路径之一。环保署和绿电合作社共同合作的案例，将复制模式推广至村里、社区或企业的屋顶，期盼引进企业资源或公益投资，让小屋顶也能为提高绿能占比贡献力量。记者温俊台北报道。